昨天我们煮面食就吃了嘛，吃了我们还跑二道。哎，今天买鸡肉吧。1.5细的，这个雪面1.5，一样1.5，一样1.5。你给钱了？3.5是吧？啊。给姐姐，6.5。买点面，买点好点。你要吹气是吧？打2杯那个哈。好。然后我要一个。要2个红茶。啥子？2个红茶或是2个红茶，2个。我不晓得哇，现在又涨价，等我们转进来都没得了。你以为哦？哦，我们就做那个的那个羊肉，怕我们整容。明天再找人买。我又买油的，那个也就才400油没得嘛，你送到后面他过来的话，他400的多的话，不然那个嘛，不然生肉嘛，哎，不然哪做生肉？我有他的是啊，我听着说。哦，嘛，对，我生肉可以嘛。他就回，不然呢就回哪个？他回他。相对像那个少一点点那个花厚一点那个也是好吃啊，哎呀，很甜。师傅。太甜了。
5。微信那儿。